好，这里呢，我们希望说我们的 Scratch 小猫在不小心撞到墙壁的时候，要发出一些惨叫声。好，它原本这边呢，音效的部分就有一个喵的声音，我们可以按这边播放。好，有听到吗？好，那我们怎么样增加其他的音效呢？我们可以利用从音效库做选择，也可以自己用麦克风录制，也可以从外部做一个汇入。好，那我们这边按从音效中选择。好，我刚刚已经有找到一个我觉得很适合当做撞到墙壁的声音。好，按这边可以试听哦。哦，它是压制叫声，我觉得它蛮像撞到墙的声音的。好，这样我们就把音效加入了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怎么办呢？我们回到小猫的程式区。好，当它撞到墙壁，也就是碰到黑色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让它播放声音。所以到声音的群组，我们选播放 duck， 好，就是刚刚鸭子的叫声，把它拉到每一个。好，拉到每个地方去。它这样只要碰到黑色，好，就会除了这个坐标会改变以外，还会播放一个声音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试试看。好，所以它撞到墙，它就会发出惨叫声。好，那如果你希望它发出不同声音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。好，例如说它往右撞到是喵，往左撞到是 duck。好，我们试试看。好，那这样音效增加就算是完成了。